你晚上睡觉打呼吗？我不打呼了，我睡觉很轻。哎呀，太好了！我特别轻睡觉。就抱着睡觉也特别轻，就觉得我好像有时候打呼啊累了，晚上也会什么磨牙呀。你会吗？我累的时候会，他就不习惯，然后呢，我去看牙医，给我配了个牙合垫儿。你就天天带着睡？就晚上睡觉就带着睡。太伟大了，你真伟大！我的天。那你和鲍丽姐结婚的时候就说好，就她顾家里，你出去。对，其实我跟她结婚之前，她已经不拍戏了。哦。像我跟她就是差不多有20年了。嗯。她不拍戏，然后呢，出门什么没有单独一个人出来过。都你陪啊？基本上都有我在，要么就是带着孩子一起，她从来没有自己一个人出来过。所以我说她这次参加这个戏组，我说哇，其实我特别不放心她。我以为她是那种会把自己照顾得很好的。她在家吧，把孩子把我都照顾得挺好的，但是我真的不能想象，就是她自己一个人出来，会怎么照顾自己，或者说保护自己吧。在穿那个大波的睡衣啊？对呀。今天家好漂亮啊。是吗？就是呢。那你年我睡得着吗？睡得着。就是会有一点孤单了。哎，我跟鲍蕾姐同间呢。那你打呼不是会吵到人？对啊，怎么办？哎，他又说我打呼会吵到你。爱龙是怎么睡觉的？教教我就好了。鲍蕾姐。我觉得我会吵到他。我还真的是有一点声音就会醒。怎么办啊？你知道平时我会被他的打呼声吵醒，而且他有时候半夜他可能会大喊，然后我就要戴耳机，我就会播一点音乐来睡觉。整首吗？哇，突然觉得你好好哟，又加分了，知不知道？你把鲍蕾姐吓得不行了，还好她只跟我睡一天。我把客厅的都关了。呀，睡觉喽，晚安。要去好好去洗澡。拜拜 ，Love you。